今天你看白天的时候把这边这窝剪了2遍，剪出这些蛋来，也是得亏呀，得亏剪了。你说这又给爬了这么样，应该是没有蛋，没有，这里边也没有，就一个假的，这里也没有。这要不剪出来，是不是都给爬了碎了？也是就是一个假的，剪的及时啊，今天没碎也不大，这也就一个假的，这几窝没有蛋。接着点这边，下边也没有，这里边4个，4个鸡蛋，这里边也是4个。这里是5个，1个，这里6个，里面那个是假的，这是假的。这里5个，看一下还有没有。这里3个，3个，这有1个。这几个？2个鸡蛋，这里边6个，这里这是1个鸡蛋，1个非洲雁蛋，这个是非洲雁的蛋，这个是鸡蛋。看看这个里有没有？这里没有啊，这里6个。这里4个，2个，6个鸡蛋，这里边2个绿壳的，4个。这几个，2，这屋里造的这个埋汰，4个，这里2，这里是4个鸡蛋。4个，像这种小绿壳的，这个就是雀山鸡的蛋，然后再不这种绿壳的，有的还可能是那个五黑鸡的蛋。今天的这些鸡蛋还是得用大筐啊，咱们开始今天的捡蛋。这里边是3个非洲雁蛋，2个鸡蛋。蛋有点大，2个鸡蛋，
这里一个鸡蛋，一个非洲雁的蛋。看看这里有几个，就这些，3个非洲雁蛋，2鹅蛋。这还有一个鹅蛋，这回是没了。3个鹅蛋，这里今天也有蛋了。头2天这窝一个蛋也没有。2个，这个大。就这俩，这里多呀。这是7个。那窝3个，这窝俩，5个。刚才又捡3个，8个，11个，12个鹅蛋。这里边还有一个，13个。这里边有一个，这蛋也不小。这边还有一个，15个。这里有一个，今天这就比昨天那个大，这是16个。看看这窝，这里边有俩，这是18个了。这一个，前面一个。完了，刚才10几个了，18个，加这19，这有一个，这就是20个。这还有一个。加这应该是21个，如果没数错的话，应该是对。这里蛋不少啊，5个呢，个头而且都还行。21、22、23，一共26个今天，26个。这块有4个鸭蛋，4个。看今儿鸭蛋能不能再多点。这里边是3个，这有俩，这里边还有一个，这还有一个。3个、6个、10个，现在这儿还一个11。这小地方一天一个蛋，这里是5个。咱家不光鹅蛋大，鸭蛋个头也大呀。11加5，16个。这里边2个，这是18，这里边4个，22个。